请郭老师上床哈。来，我来试看看。如果你是睡蓬蓬枕的，你看哈，我们古时候说高枕无忧是对吗？错了。你看哈，郭老师睡这样子的高枕哈，你看他的颈椎哈整个被抬起来，是，然后他的呼吸道容易被压迫，所以呼吸不顺畅。然后睡起来呢，你的肌肉神经紧绷，你肩颈的肌肉酸痛很正常哈。如果观众朋友你现在在看，你自己低着头多久？30秒，你就可以开始感觉你的肩颈肌肉神经开始酸，开始痛。阿嬷的枕头，对，这是阿嬷时代的枕头。阿嬷的枕头，伊讲啊，这困这会凉的一款哈，但是呢，这样子藤编藤刺的它是非常的硬。它会反向压迫哈，那你睡久了以后一定不舒服，不舒服以后你就一直翻来翻去，翻来翻去，而且这种枕头一不小心一翻它就落枕。那今天我们怎么解决来，我们刚刚睡了2种枕头，现在换上这样子的枕头以后，来请郭老师躺正哇，郭老师你表情不一样哎，画面上你看刚刚郭老师他的颈椎被抬高，他的呼吸道被压迫，现在你看整个是服帖的，这边被支撑，是支撑，对，你看最难支撑的6、7、8节颈椎是不是被完整的支撑？而且你看这样子的弧度这样子的枕头型的弧度没空隙，刚好让你的头颈肩是得到完全的支撑，跟释放你头颈的重量那我们再来看一个简单的实验，来。这个是我们常吃的去压看看会不会碎。对，来再来起来。观众朋友，你觉得这一根是塑胶的吗？它不是啦。我现场吃给大家看哇塞，是真正的啦，是真正的。那我们再请玉华姐来，麻烦你借我一下，侧身借我一下。那这样的枕头的尺寸你看是不是比玉华姐2间各宽5到10公分？对就是长度啦，是长度这样。那你看玉华姐，你怎样翻？怎样翻？都翻不回去这样转，还可以在这边不会掉。这样子，而且我们这个头颈都有曲线的这样子是不是完全贴合？完全没有缝隙，它在这边是高起来，是，对，这边下去，这边高起来，像是一个波浪啦。是波浪，它最主要就是要支撑你的什么颈椎，对，这边最重要，是真的。而且适应你的身形的时候，你就不容易翻身。那你就可以好好睡。我们先看这一颗外面的这样子的重量。这样是这个。不到400克啦，好，我们算到350啦，我350、360。好，那这样的一颗枕头，800克，对，你只要算800就好。OK。对，那好的这样的枕头，我用一个比喻啦那海水跟淡水哪一个浮力比较强？是海水比较强。那为什么？因为它密度高。是。所以同样，如果你这样子。记忆枕的枕头，如果你选择密度高的话，它的支撑性跟释压性就会高，就像海水浮力比较高。而且我看它那个枕的垂度好像蛮有弹性的耶。对，而且你看你再怎么捏再怎么捏都 OK。反正我觉得最重要的啦，就像郭老师这样，这边没缝隙，这边没缝隙，就是你没有悬空，是这样就可以一觉到天亮了。你的脖子永远有人帮你撑。是。